香蕉黄地豆，热锅加入猪油，加入香菇爆香，加入辣椒葱蒜，来点胡萝卜，青椒也加一些，主角黄地豆全倒进去，优雅的拌炒一下，加入忘情香菇水，把酱油也加进来，开大火加盐巴调味，再加一把葱段拌炒就更香了。等到汤汁要收干了，就可以起锅装盘了。放上一些葱段辣椒，一道色香味俱全的香蕉炒黄地豆就完成了。